走，跟我回家。你谁啊？快放开，我们又不认识你。现在法院还没判定，他还要我儿子，跟我走。放开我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，赶紧放开你的儿子，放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，快跟我回家。哎，你干嘛？干嘛你？不是我儿子，你抢人啊？哎呀，我们根本不认识他。这是我们的家事，你不要多管闲事啊。哎呀，他是人贩子，快帮我们报警。都说了不认识你了，再不走报警抓你了。行，你们都给我等着。美女，幸亏有你，刚才吓死我们了。没事的，现在的坏人啊，套路深得很，以后出门啊，可得小心点。妈妈，要不我们报警吧？好的，好的。哎，人都走了，现在报警也没什么用啊，万一抓不到他，回头再来报复怎么办？也是哦，那我们赶紧回家吧。美女，你家住哪里呀？我现在还不能回家，我的狗刚刚走丢了。你看，就是这只白狗，它叫嘟嘟。你们有没有看见他呀？阿姨，我们没见过。那我得赶紧去找找，他可是我的心肝宝贝啊。哎，美女，这么晚了，你一个人在外面也怪不安全的，要不我们陪你一起去找吧。那太谢谢你们了，我们去那边找找吧。好的好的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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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总感觉哪里不对呀？这个阿姨既然怕坏人报复，这么晚了怎么还敢到处去找狗呢？嘟嘟嘟嘟，阿姨，这里这么偏僻，狗狗应该不会来吧？哎，我们家狗有点胆小，就想往没人的地方跑。我们去前面看看吧。养狗的人通常身上都有狗毛，这个阿姨身上却没有，难道？妈妈，我们还是回去吧，这里我害怕。哎，我好像听到狗叫了，在那里，我们快去看看。嘟嘟嘟嘟，好像是哦。这些狗毛，万一是坏人就麻烦了。哎哎，谁在那里啊？你们在干嘛？大晚上的在干嘛？